建立清廉勤政爱乡土的政府，并且积极打击黑金枪毒诈贪赌。我从政30年，不贪不取，干干净净，对弊案零容忍，该查就查，该办就办，该离职就离职，绝不宽待。侯市长、柯主席，你们喜欢骂民进党贪腐，你们常常骂的那几个案子都有结果了，你们应该知道吧？构思、超思、勾当案已经调查完毕，只有2个人被起诉，一个是林北好友，民众党黄国昌的好朋友，另一个是国民党的党工许哲斌，拥有1000多个人头账户，证明国民党中央有杨网军。疫苗采购案一共检举62案，检调查无实际，已经调查完毕，也通通签结。高端的这个契约，立法院已经有调阅过，监察院也已经有调查过。程序上我们应该解决，基于社会公益以及人民之的权利，就把它公布。至于潜舰国造案，检方查了几百条金流，最后也证明清白。我的国民党的立委马文君涉外患案，你们却同流合污，无条件的支持捍卫马文君。你们也用88枪击案攻击台南，用和我无关的事件抹黑我，但开枪和幕后的人都抓到了，都和国民党有关。国民党真是做贼喊捉贼。国际透明组织公布台湾现在的清廉程度，27年来最好，也就是蔡英文政府远比马英九政府还要好。连疫情来牺牲，人民需要的牺牲，疫苗也欠，口罩也欠，快筛也欠，连药也欠。所以民进党执政这几年，什么拢欠，很加切心的是讲，哎呀，那有这个时阵，个人伫国家有难的时阵，佫有贪念要花国难财，哇，遮侪侪代志拢黑暗，幕内底乌鲁木齐代志拢无搞清楚哦，所以大家嘛咧怀疑讲，这毋是政商勾结，未来我也做总统。我要给大家保证，我绝对不会容许这些弊案再发生。我会用上帝时间成立新的特侦组，不论你的官偌悬，不论你是对一党的、对一派的，无论你是啥人，我一定一条一条查清楚，一个一个甲丢出来。作为国家领导人，一定要重建人民对咱的政府的信任。许多民调拢讲，有6成的民众需要政党轮替，因为民进党执政这几年来，行政、立法、司法、考试、监察，可以讲一把抓，完全一党专制、独裁跟阿爸的经营底下，不仅弊病丛生，也是弊案不断。现在绿色执政可以让我们说贪腐无能的保证。赖清德先生，你有说过2024是一场民主跟专制的选择，但是呢，我看到不是这样啊，我看到独立机关 NCC 哦，钳制言论自由，这恶趣啊，看到是转型正义的促转会，变成清除异己的打手，甚至有小吃店做一个小店的生意人，啊，讲两句牢骚话，啊，你嘛甲查水表呢？连咱最高学术的殿堂的台大，大家嘛足清楚的，发生卡管，哦，这个学术的自由受到摧残。这看来看去，民进党政府已经成为新的威权。在这样一个状况，这是你民进党要爱民主吗？这是你要爱吗？民主需要制衡，不否则就会向下沉沦，
政党需要轮替，不然就会一直舞弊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斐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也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斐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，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 维生素 C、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，无重金属，无人工添加物，无410项农药，无香料调味剂，无防腐剂，无色素，七大保证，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。